飞哥，水下真有见骨年，差点被我擒拿了，咱俩下去报仇不对了。不行，得用东西抓。飞哥，你家不是有大的牛角山吗？有啊，风还挺大的。猜了，咱们做狮子大开口陷阱，看看这几天连续下大暴雨有多少大货藏在这水潭里。走，好。这两天哪来的？前段时间刚买的。你去买十斤牛肺上来。刚台风上的时候怎么不说？这不一下没想到吗？快去，我来砍竹子。先做个样板，给七刀抓了个记忆。绑上铁丝，可以了，拆封上盖，固定住。哇塞，可以了，打准，可以了，固定住，绑绳子。等一下，来，牛肺来了，还有你的，快点。我先把牛肺切一下。这左下角免费领的平板发货速度这么快？免费的，是不是得拉很多人砍一刀才能抢那种？没有这么多套路，就点左下角下载按钮，商店登录就能参与了。除了平板，还有10000台苹果14，通通免费送，都是全新真品机，还是官方直接发货的。那你也点我整个？你就点我左下角链接进入页面，点击下载按钮，呱呱机升级就能给你包到家了。等会我也试试。等啥？我看后台一堆人抢，你赶紧的。我这就去，我先把四十口卸下来，去到安装。好。够新鲜，飞哥，快点啊，来了！空空康康康康康，空空康康又什么意思？飞哥，你看得懂小雨吗？你，你扶着，我来打扫。好。喂，能不能给点信任？大不了包吃包住了，下面固定起来。好。绳子拉起来。好。滚下去，把饵料卡上。好。最后一个我来放，哇，好棒！哦，终于安装好了。飞哥，还是咱们的肺活量够大，差点嗝屁了。飞哥，你肺活量不行啊，你有啥办法？办法倒是有，走。表哥，你昨天叫我领的苹果十四真的领到了，我这挂机升级真的快啊，也发货了。左下角可是专主通道，升级当然快，现在还能额外领1000。你再去左下角领个礼包嘛，还能加速升级，把剩下的平板和1000通通拿下。马上去试试，吃点啊，不了不了，我去拿酒。这也太香了。来，你看，一整箱管够。刚好可以吃了，飞哥，这烤的贼香。你叫我吃抓鱼的饵料？你是不是肺活量不行？是，这牛肺够不大？够大。这就对了嘛，明天收狮子大开口的时候，憋气肯定厉害。有道理。来，两串一起来。好。